现在呢，要为各位解说的呢，这个是心情骰啊，心情骰。那首先呢，这里有一颗骰子，那这个骰子呢，它是对称的，就是说，它这边有一个笑脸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笑脸，然后呢，再来是生气的脸，另外一边生气的脸，好，哭泣的脸，另外一边也是哭泣的脸。总共有3个这个图形：笑脸、生气，还有哭泣的脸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请观众把这个骰子放到这个盒子里面的时候呢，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盒子。好，它这个中间呢有一个凹槽的地方，好，旁边有突出一点点。好，尽量呢，请观众把骰子放在这个正中间的地方。好。那假设现在观众放的是笑脸，好，放进去的是笑脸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盖子盖起来，然后呢，它的重点呢是用摸的，好，用感觉的，好，怎样感觉呢？感觉这个盒子的高度呢是不一样的，好，像现在呢，你会发现这个里面这个盒子是凸出来的，突出一点点。这个就是笑脸，好，因为呢，这个骰子的它不是一个正的四方形，啊，它其实是有一点点长方形。那笑脸呢是属于比较长的，所以呢，盖起来的时候呢，这个底下的盒子呢会突出一些些，你要用手去摸它，会感觉它是突出一些些，好，所以是笑脸。如果呢，你放生气的脸，底下这个盒子呢，它就会平的，好，这边啊就会产生这个平的，好，所以你摸的时候呢，如果发现它是平的，盖子跟盒子呢是平行的，一起同样的高度嘛，平行，所以呢，这个是生气的脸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放这个哭泣的脸，好，换成这个图形，好，一样把它盖起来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发现呢，我们会发现呢，这个里面这个盒子是凹进去的，好，因为它这个骰子的高度不一样，会产生3种不同的这个现象，一个是凸出来，一个是平的，一个是凹进去的。所以你现在用手去摸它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里面这个盒子跟外面这个盒子的高度不一样，是凹进去的，所以你就可以知道呢，观众放的是哭泣的脸，哭泣的脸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解说第2个效果。那这一组心情骰呢，是由这个魔神公司所出的哈，这个重点是在于这个贴纸。那一般呢，这个心情骰的玩法就是只有猜这个骰子好的这个图形而已。那我们在这个心情骰的这个盒子上面呢，做了一个贴纸的预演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眼睛。眼睛呢，你如果注意看呢，它是有一个梅花疤，好，在这个位置。梅花疤。那在表演之前呢，这个表演呢，其实就用不到里面的骰子。我们用黑色的笔，黑色我现在因为没有黑色，我现在用蓝色的哈，用黑色的笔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眼睛的地方呢，把它呢涂成黑色的，好，涂成黑色的。涂成黑色，好，现在没有涂得很均匀了，好，没关系，先示范一下，好，要用黑色的，要用那个白板笔哦，水性的白板笔，不可以用奇异笔，好，黑色的，把它涂满，好，涂满黑色这样子，好，接下来呢，你要做一个预演，刚刚呢是预演了这个心情，是笑脸、哭脸、生气的脸。那接下来呢，要做一个预演。这个预演呢，就是要请观众来选一张牌，
好，选一张牌。那你一定要让他选到梅花八。好，你一定要让他选到梅花八，因为这个眼睛呢，它的预言呢是梅花八，好，所以你要让观众选到梅花八，这是一个破牌的方法。好，那要用什么方法呢？其实方法很多种。我现在举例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就是你先把梅花八放在最下面，然后呢，先做一次洗牌的动作。可是这个洗牌的动作呢，你必须从中间呢抽出来。好，从中间抽出来，那梅花八保持在下面啊，这样抽出来。好，这样，好，再试一次，抽出来，好，洗牌。然后接下来呢，第二次呢，你跟观众讲说，请你选一张牌，我要预言呢，我要做一个预言。好，那现在呢，第二次呢，你就从下面呢把牌这样抽出来，然后开始洗。好，梅花八都会一直。虽然洗牌，可是呢，梅花八都会这个固定在这个位置。好，然后呢，请观众喊停。好，停，喊停了之后呢，把牌呢，这个喊停之后呢，跟观众讲说，这是你选的牌，这是观众选的牌，放在这边。好，接下来跟观众讲说，我现在预言你的牌，要怎么预言呢？好，先看一下你的牌是什么，梅花八。跟观众讲说，其实呢，我早就知道你会选梅花八。好，那这个眼睛的地方呢，好，把它呢，这样，刚刚画上去的那个，把它擦掉。好，梅花八，没错，正是梅花八。